我看我俩就做完了。你开玩笑。运气大挑战，不服90个，准备好没有？好，来，报数。1、2、3、4。这回气有点大啊，你们挑一点，冲击感非常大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来，报数。哟，我签了。1，不动。2， 3，哟1。哎呦，是不是非常大？冲击确实大啊，是不是？我得确实了。来，这回不可能被抓。报数。1。你打的，这个来打我！这个啥？这个啥？这是？我是该涨价钱，该点吧？这刹车我这真高级，可贵吧？哎呀，不贵，这我在瓜子二手车买的特斯拉，才花9万9，真便宜，靠谱吧？瓜子每台车都有官方检测，没有重大事故火烧报废车，电车还有电池回购保障，买二手车瓜子有保障。呀，找着等会儿我也看看。来，我感觉啊，小凯这儿卡了我的时间，我这回我卡住你的时间。你看我的，来，报数。卡我的时间。1，看见没？就不动，就坐着，约摸着听声变位。你这听着变会可以，吓我一跳。这就是你看来我也好的，真棒。我跟你说，他扔了，他到我去站的时候，找不着，时间太长，我约摸不住。你有本事叫我喊1，叫你喊1，叫你喊1，真没看过了。来吧，来，报数。1，看见没有？2、3。你看了可以了，不用想，那俩就站着有地理位置优势。我搁中间几米大，有本事叫我做头干。呀，来，让给你好了，让给你，不后悔，不后悔。装来，来，我这回要装1下。报数。哎呦，你是不是针对我了？我针对你干啥了？你我挚爱亲朋的，我能针对你？不，咱找回这样啊，从后往前报数啊，我先报，对，起来，我看还会碰我，我都不信。报数。1，别多怪我，再来。我看我俩全多怪了。你开玩笑。